好，接下来呢，让我们把焦点拉回台湾。嘉义有一名23岁的唐姓女研究生，透过交友软体认识了一名自称阿好的男子，两个人呢双方要游这个高雄一起出游。不过呢，女大生到高雄之后，并没有看到阿好本人，甚至呢被丢包之外呢，竟然还收到了阿好的恐吓讯息。接着呢，就收到了他传来的一张就是相当血腥的照片，要求他当场付款20000元，可以说把这一名女研究生给吓得半死。7日晚间6点左右，高雄警方接获超商店员通报，表示店内有一名女子可能被诈骗。员警赶往发现，一名住在嘉义的23岁唐姓女研究生，在交友软体上认识一名自称阿豪的男网友，两个人相约在高雄碰面。没有想到，唐女抵达高雄之后，阿豪传讯表示自己是8大行业的经纪，怕他是警察，所以佯装要唐女先到 ATM 查询账户余额，并且汇款验证身份。当唐女犹豫不决时，阿豪更传来血腥照片，要求他好好配合，并且只是先付保证金20000元。而一旁的超商店员察觉有异，因此通报警方到场协助。员警告知到现今网络交友诈骗手法之一，唐女这时候才松了一口气。接下来呢，让我们来看到香港的地铁站啊的黄大仙站，近日呢竟然发生了一起超夸张的事件。有一名台湾的女网红穿着清凉的上衣与短裤，结果呢竟然在这个地铁上当众换衣，差点曝光。这女人在黄大仙这里换衣服，这边穿上荷叶边性感上衣，接着弯下腰，熟练的将背心从下身脱掉，春光差点外泄。而这当众换衣的大尺度事件，就发生在香港的地铁站。黄大仙不知道怎么想。事情发生在黄大仙站，画面中可以看到，当时地铁站人来人往，这名辣妹却丝毫不在意他人的眼光，直接套上白色上衣，再把原本穿着的贴身背心拉下。但在调整衣服的过程中，辣妹那丰满的长辈简直就快要出来见人，差点春光外泄。换好衣服之后，辣妹更不停地摆 pose， 还说：“我觉得这件很适合。”而这名辣妹的身份现在也已经曝光，她就是来自台湾的丽娜。在 IG 上拥有超过3.1万粉丝的她，平时穿搭风格就非常性感，大方的展现身材。但这地铁换衣的影片一出，也掀起正反两方网友论战。有人质疑丽娜为什么不去洗手间换衣服，很赶时间吗？不过也有许多香港民众留言表示，香港人表示支持，却黄大仙不要多管闲事。体坛方面，接下来带大家来关心 MLB 的最新消息。张玉成在9号的时候遭到了红袜队 DFA 指定让渡，目前呢他的动向还没有感到确定。那今天啊，这个张玉成他也首度在 IG 上公开回应此事了。他说：“不管结果如何，我都要更进步，期待接下来的考验。”张玉成遭到 DFA 之后，终于透过 IG 回应大家的关心。他写下：“谢谢大家的私讯和鼓励，我今天会跟外面的球场租借场地练习打击，不管结果如何，我都要更进步，期待接下来的考验，谢谢大家。”而这也是张玉成生涯第4次被 DFA， 去年单季就有3次，先是被守护者队 DFA 之后交易到海盗，再被海盗队 DFA 后交易到光芒队，而最后光芒队再将他 DFA 交易到红袜队。红袜总教练 Cora 就表示，张玉成是一位在防守端表现非常出色的球员，有球队会喜欢这样的球员。他在守备端表现很好，只是在攻击方面需要继续努力。不过他也展现了一些力量的亮点，得点圈也有表现，在比赛中仍然有成长的空间。让我们关注到另外一位人气选手，就是天使队的大谷翔平。他昨天先发登板，夺得了本季的10胜，有机会在今年球季创下6冠王。投手忍者知名投手分析师弗里曼德在 IG 上发文，目前大谷翔平在投打2项3冠中都位居前6名，而大谷翔平在全联盟的全垒打排名第1，打点排名第3，打击率排名第3，取得了令人惊叹的成绩，在各种排名中都相当出色。而美国数据公司也发文说，这简直是太荒谬了。打击方面，大谷翔平在各个项目中均排名前3，有望争夺3冠王。而如此优秀的打者，同时也在争取
投手的奖项，更夺得本季第十胜，连两年有单季十胜四十轰是史上第一人，有机会在今年球季创下六冠王。接下来为大家插播一则最新消息，知名艺人马国碧今天凌晨从新北一路开车回到南港的时候被警方拦查，发现他酒驾，因此移送北检复讯之后，现在是被依照公共危险罪嫌谕令请回，这是我们刚刚说到的最新消息。那接下来呢，要带大家持续来关注到的是，我们刚刚看的是 MLB 的新闻嘛，我们现在要带大家来看到是 MLD 台旅生活商场的新闻。台旅生活商场他们在今天凌晨的时候突然宣布说，他们在2021年的时候呢，他们和秀泰影城合作打造的这个台旅秀泰影城，因为秀泰出现了付款异常，欠款金额高达数千万元，因此台旅紧急宣布从即日起影城暂停营业，那未来商场将会接管影城的营运，创立 MLD 台旅影城。MLD 台旅生活商场今天深夜发布声明稿，表示 MLD 台旅在2021年与秀泰影城达成了合作伙伴关系，并且在11月盛大开幕。然而自从2022年起，秀泰影城开始出现付款异常，有部分款项没有支付，初期他们只是口头提醒，都得到会尽速付款的回复，没有想到一年过去了，他们却始终没有收足款项。根据了解，这笔金额总价值逼4000万元，而台旅生活商场就说了，为了顾及消费者权益，台旅从8月11号起依照双方合约内容接管影城营运，后续将会以 MLD 台旅影城为主体重启营运。而对此，秀泰影城也在今天以5点声明反击，反控 MLD 台旅在协商提前终止的相关问题时，却突然在8月10号片面发声明要强行接管，并且在现场就突然出现了数十名人员围堵所有的出入口，不让公司人员自由进出，造成员工恐慌。而且积欠的金额是 MLD 台旅自行片面计算，与事实有极大的出入，已经严重损害公司的商誉。秀泰影城强调公司财务健全，这一次台旅秀泰影城因为遭到 MLD 台旅强行接管而结束，至于全台其他的影城都是正常营业。最近这几天中南部真的是连续下了好几天的大雨，尤其昨天台南不是还淹水了吗？对，没错。那气象局呢，在今天清晨呢，就持续针对台南市发布了豪雨特报。昨天呢，台南可以说是豪雨成灾，到处都传出淹水的灾情。那市长黄伟哲他也说，如果雨量很大的话，可能就会考虑停班停课。没有想到今天早上台南又再度降下了豪雨，大家当然就很关心说，是那今天对怎么样呢？没错，所以呢，很多的市民一早呢就涌入了黄伟哲的脸书，没有想到在看到黄伟哲脸书的最新动态之后，市民们都炸裂了。台南市今天早上再度下起了豪雨，滂沱大雨像是用到的。而一早黄伟哲也在脸书PO出了中央气象局资讯，表示西南风影响以及对流云系发展旺盛，容易出现短时强降雨，在今天台南地区会有局部大雨或豪雨发生的几率，请民众要特别注意雷击还有强阵风。而下方留言处还贴出了台南各地的雨量资讯，没有想到贴文一出之后，台南市民纷纷炸裂，许多人留言说，市长早安，我以为您是要宣布台南因为雨量超过停止上班上课了。还有人留言说，各位市民朋友们该出门上班上课咯。也有人说，我们都快被冲走了，市长你真的不考虑放假吗？